各位午安，我哋现在开会。今日大会嘅议程系辩论经济财政范畴2024年度施政方针政策。首先，我哋以立法会嘅名义欢迎李伟龙司长同埋各位官员出席我哋今日嘅会议。我都会系喺司长引介完之后咧，然后再请大家报名发言嘅。而家系先请李伟龙司长对经济财政范畴嘅施政方针作出引介，请司长。多谢主席。尊敬的立法會主席閣下，各位議員，大家下午好。現在由本人僅向立法會全體議員作2024年財政年度的經濟範疇的施政方針引介。2023年是澳門經濟開始全面復甦的可喜之年。過去三年，特區政府持續推出多項政策措施，以穩定經濟、保障民生，最大程度減少疫情對社會發展以及居民生活的影響，同時亦都預備本地經濟迎來新一輪的發展機遇，而固守元氣，積蓄能量。由今年一月內地和港澳人員往來全面恢復以來，澳門的經濟復甦步伐不斷加快，各項主要的經濟指標全面向好，就業情況亦都得到明顯的改善，尤其是特區政府在本年度正式公布了澳門特區經濟適度多元發展規劃2024至2028年，首次為本地的產業發展明確方向、清晰路徑，展示出政府對推動經濟適度多元的堅定信心和理念。2024年經濟財政範疇的施政方向是要落實經濟適度多元發展，善用財政資源融入國家發展大局。未來的工作部署亦將圍繞上述內容進行開展，特別是要遵循經濟發展過程中的市場主導、政府引導這個基本原則，確保雙方發揮好互相配合的成效。2024年是落實特區經濟適度多元發展規劃的開局之年，在實現經濟適度多元發展過程中，政府將重點關注一加四產業之間的相互促進、協同發展，尤其是要深入提升橫琴要深度合作區產業聯動所產生的新動能，綜合旅遊業的澳門優勢產業，豐富世界旅遊休閒中心的內涵，吸引更多元的旅客來澳門，有助保障澳門經濟增長的動能，既能帶動本地的中小企業發展，亦為新興產業引入更多的優勢資源。中醫藥大健康產業以澳門協和醫院投入使用作為契機，推動醫療加旅遊發展，深合區中醫藥產業園發揮協同作用，同時亦都推動應用研究以及成果轉化，協助中成藥產品在澳門獲得上市許可，同時都助力開拓內地以及國際市場。現代金融業需要政府致力完善金融軟硬件基建的建設，積極拓展豐富金融業態，引入更多的現代金融機構來澳門發展興業，同時亦都優化各項監管制度以配套發展，深化與內地和海外跨境的金融協作。在科技領域，政府將加強促進產學研的合作，發展由企業作為創新主體的創新產業體制，構建面向市場需求的應用型科研機制，以科技賦能傳統產業升級發展，善用數字科技支持旅遊產業、公用事業以及中小企業等高質量發展，推動整個會展產業，首要是由目前做承辦會展為主的工作，重點是轉向招商引資。政府將引導業界着重招攬和競投更多優質的
會展項目落地，加大對專業性會展的引入力度，助力對其他產業的資源對接。新局已始，政府已經做好經濟工作的堅定信念、充分認識以及攻堅勇氣，將重點發展經濟適度多元，構建可持續發展的產業結構，達至增強經濟韌性為重要目標，用實際的行動加以落實。經財司以及轄下的部門正根據職責分工制度制定具體的工作方案，確保規劃各主要的任務以及重點項目能夠有效實施。未來政府將重點發展旅遊經濟，明年會特別推出為拓展國際客源而設的旅遊推廣計劃，並從財政預算層面預留一定的資源，計劃先重點拓展東北亞以及東南亞的多個國家的旅客市場，致力開拓相關國際的直航航線，配套推出涵蓋機票、交通、酒店住宿、餐飲娛樂等有利於吸引外國客嚟澳門的系列優惠，並將瞄準國際市場進行全方位的旅遊推廣宣傳活動，全面增加國際旅客入境數量以及提升消費水平。與此同時，政府亦都會持續切實推動幸運博彩經營成批公司著力發展各種非博元素，利用商業網絡的優勢，為本地引入更多國際的品牌、城市以及活動，打造更受內地旅客喜愛的旅遊產品。另外，政府亦將不斷深化旅遊加的跨界融合發展，例如旅遊加會展為契機，借助舉辦專業展覽和國際會議等類型的會展活動，吸引具較高的經濟客群，進而還要大力加強區域間的旅遊規劃合作，與合作區、灣區城市共同開發一程多站的聯程產品，彼此促進，共同提升綜合旅遊的競爭力。促進旅遊經濟的發展，首要的目的是為了更好和更有成效地推動以及盤活社區經濟。政府過往曾推出多個的專項資助計劃，鼓勵社團善用具澳門特色的歷史、文創、美食、濱海、品牌、城市等資源舉辦活動，引客入區，助力社區經濟復甦。明年將借助舊區活化的行動計劃，充分發掘社區的文化資源以及特色資源，完善區內的營商環境以及消費項目，務求將擴客源的工作所取得的成果，以引導人流以及路線的方式，吸引帶動更多旅客進入社區消費，提升社區經濟活力，支持地區商會舉辦社區消費節慶活動，透過電子平台推送獎賞以及優惠等手段，盤活不同社區的商圈，引導消費流向中小企業。澳門的社區往往具備其他地區不可複製、獨一無二的人文魅力以及氛圍，做好招商工作，借市場之力，結合時下新的經營理念模式，可以帶旺區內以及周邊的中小微企。要令旅遊經濟和社區經濟保持蓬勃向上的發展勢頭，離不開對旅遊以及消費數據的分析及利用。數字經濟已經成為產業升級轉型的重要力量，以及迭代創新的重要動力。過去三年，政府透過大力推廣構建各類的電子支付平台，將移動支付的應用場景全面鋪開，並提前利用更廣的方式
嚟到提高接觸面，更強嘅客群針對性嘅網絡平台，不斷輸出澳門多元而有嘅城市形象，深化旅客嚟澳門嘅體驗同埋意欲，便利廣大商家以及消費者對旅遊、零售以及飲食等相關行業承接旅客的消費作出幫助，間接呢亦都推動經濟復甦的速度勝於預期。數字化的應用符合本地新興產業的發展路向，能夠有效提高金融產業的服務供給以及需求匹配的效率，亦都有助促進科技開發成果轉化以及高新技術產業之間的協調發展。為把握數字經濟帶來的契機，未來政府呢會繼續扶持企業以更好地掌握以及利用電子媒介，助力企業拓展業務，降本增效，全面提升競爭實力。另外呢，近年政府亦致力搭建多元化的投融資平台，引流海外資本進入本地市場，為實體經濟服務向產業和企業發展提供資源的動力。財政是地方治理的基礎以及支柱，在作為二次分配的過程中，特區政府一直優先關顧民生，照顧不同的社群切實需要，持續將財政資源投放在長者、學生、基層家庭、中小微企等相關支援的項目上，亦都採取各類額外的退稅措施，減輕在職人士的生活負擔。政府非常關注澳門未來的發展建設，每年亦都持續在預算裏面撥出相當比例的財政資源，用於投資基礎建設和推動經濟適度多元發展。通過加大對公共工程的財政投入，增加企業的參與機會，改善就業，帶動經濟增長和提振社會信心。本年度的特區政府持續落實多項財政與金融領域的政策，用於支持經濟復甦，同時呢亦都關心基層收入的僱員的權益，所以調整了最低工資，亦都顧及有意置業居民的需要，適當放寬有關稅收措施。明年用於社會福利領域的財政預算約佔整體預算規模接近三成，政府會更有效地發揮財政的二次分配的調節作用，包括透過具針對性的優惠政策，為重點產業以及人力資源提供支持，為市場和企業創造良好的營商環境，促使本地居民提高競爭力，獲得有發展前景的就業機會，努力提升廣大居民的綜合生活品質。根據社會的實際狀況，助居民合理分享特區的經濟發展成果。2024年是深入區發展的關鍵一年，我們必須繼續加快推進各項建設，初步建立了澳琴一體化的發展格局，實現民生融合，達成總體方案所確定的第一階段的發展目標。深入區遵循民商事規則的銜接澳門、接軌國際的大原則，不斷破解規則制度的壁壘，加快推進放寬市場的准入特別措施。今年實現多項重要的政策密集落地，為深入區達成產業的作用促澳、民生融澳、規則接澳的國家任務創造了有利條件，聚焦經濟、社會民生等重要領域和關鍵的環節，協同澳門一家四多元產業發展的策略，完善並開拓澳門品牌以及產業發展的空間，全力打造澳琴聯手招商引資的新平台，同時呢
亦都落成重大的社區以及住宅項目，營造適宜澳門居民生活、融入就業、創業的優質環境，以助澳門未來取得新的突破，更好地融入國家發展大局。在區域發展藍圖中，澳門以四大中心城市之一參與粵港澳大灣區建設，期望是將澳門自由港、單獨關稅區、資金自由進出等優勢，透過深入區緊靠住灣區的內需市場、產業鏈條和基礎建設，與鄰近的地區做到錯位發展、優勢互補，更好地服務國家層面的戰略佈局。另外，澳琴聯動發展的一加四產業亦都將為灣區的融合發展提供更多的實踐經驗。高質量建設中國與葡語國家商貿合作服務平台，是澳門發揮自身所長、服務國家所需、加快融合入國家發展大局的重要舉措。明年特區政府將繼續拓展澳門中葡平台的功能，積極籌辦中葡論壇第六屆部長級會議，做好支援的工作，將部長級會議辦得更具影響力，進一步深化中國與葡語國家經貿關係的交流合作。粵港澳大灣區規劃是配合國家發展和國際關係的部署需要，其中橫琴澳深度合作區將打造成為推動灣區建設的新高地。澳門作為國家的特別行政區，具備兩制之利，可以充分善用自身的優勢資源，擔當國家對外窗口以及聯繫的平台，配合國家的對外開放政策，協助國際社會和內地加強合作，全力為內地、葡語系國家以及澳門的經貿關係提供服務，組織更多相關的代表參與活動，加強葡語系國家和內地不同領域的務實合作，吸引投融資，優化產業技術，真正發揮灣區作為國際、國內、內外雙向的節點作用，成為國家重大的發展戰略以及組成部分。主席、各位議員，上述內容是明年經濟財政範疇的工作重點以及基本思路。2024年正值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5周年、澳門回歸祖國25周年、橫琴粵澳深度合作區第一階段的3周年，身處新的歷史節點，必須要主動作為，守正創新，在發展過程中更具新的擔當以及責任。澳門將全力以赴推進經濟適度多元，開創澳琴一體化的發展新格局，以服務國家高質量的發展，令廣大居民共同參與，收穫更多的發展紅利。欲事立，須事心立。信念是行動的先導。當前中央支持澳門經濟發展的政策正在不斷落實，特區政府促進經濟復甦的措施已經初有成效，新興產業發展亦都呈現良好的開局之勢。廣大居民、社會各界，我們上下一心，凝聚共識，我們比過去任何時期都更具備條件，亦都更有信心和決心，去實現經濟適度多元發展的目標。主席，我的引介完畢，多謝主席，多謝各位議員。